10万到15万的预算，让你选择一台标榜运动的 A 级轿车，你会想到哪台车呢？高尔夫、福克斯、思域？那么今天咱们要聊的都不是上述的几台车，但是和上述的几台车绝对有价格的摩擦，那就是马自达3。谈到运动，谈到操控，怎么能少得了马自达呢？你可以说马自达没有动力，但是你不能说它没有操控。昂克赛拉也好，阿特兹也好，为什么现在这么的惨淡？其实原因只有一个，而且非常的简单，它不符合大多数人的用户需求了，仅此而已。在这个前提之下，它的价格还没有什么优势。你说马自达的车在日系车当中和它的竞争品牌本田也好，丰田也好，尼桑也好，它的耐用性有问题吗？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它的调教有问题吗？那更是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它的用料有问题吗？照比两田，强的同样不是一星半点。这是一台最不像日系车的日系车了。但是你现在来看马自达呢，它确确实实要凉了。第一个，空间成为了马自达的头号缺点。那么第二个就是发动机的噪音成为了马自达的第2大缺点。如果你能接受这2点的话，马自达的车你就可以闭眼入了。那么时至今日，马自达3呢已经发展了4代车型了，你更喜欢哪一代呢？哪一代车型给你留下的印象是最深的呢？假设给你12、3、4、5万的预算，你会考虑马自达3昂克赛拉吗？如果你不考虑的话，是因为什么原因你放弃了这台车？兄弟们可以评论区留言给我。那么说说我自己最喜欢的是1代车型，2厢黑色进口 2.0 的版本，奈何当时的售价实在是忒贵了。等你有能力有米儿的时候，能拥有它了，你的年纪你的阅历让你已经不喜欢那台车了。所以说呢，有些个东西在能力范围之内，经济允许的前提之下，既喜欢既拥有。那么现款的马自达3其实目前优惠幅度还是蛮大的，处于一个清库存的阶段。优点呢，稳定性够强，操控不错。缺点嘛，动力相对来说会差一些，空间相对来说会小一些，发动机的噪音相对来说会大一些，后期的保值性也弱一些。如果你能接受这几点，这台车你就可以上了。那么最后呢，咱们就回顾一下马自达3从上市到现在，从辉煌到落寞的前世和今生。那么第1代的马自达3呢，诞生于2003年至2009年，是在福特 C1 的平台上打造而来的。因为当时的福特呢是马自达最大的股东，于是福特找来了马自达，还有被自己收购的沃尔沃，三者共同开发了 C1 紧凑型车型平台。第1代马自达3的外观设计很运动，并提供了2厢、3厢2种车身结构可选。当时的福克斯和马自达3，你把底盘升起来之后，你会发现这2台车的底盘构造、布局乃至于零部件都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说当时的马自达和福特很多车型其实都是共享的，包括马自达2和嘉年华。那么第2代马自达3从2009年到2013年，基于福特的 C 平台打造而来，同样有2厢、3厢2种结构车身可选。第2代的马自达3前脸设计非常的萌，像是微笑一样，车身线条呢和上一代车型一样流畅动感，凸显了整车的运动气息。那么第3代马自达3从2013年至2019年，当时呢马自达刚好发布了混动的设计理念，受此影响，第3代马自达3的外观变化挺大的。动力方面搭载了创驰蓝天系列发动机，该系列的发动机最大的亮点就是超高的压缩比，让燃油发动机的效率和燃油经济性都有了进一步的提升。那么第4代的马自达3诞生于2019年，该车采用了升级后的混动设计理念，新车相比现款车型看着更酷。我很佩服马自达3的设计，历经4代车型，没有1代翻车，颜值一直在提高，但销量一直在下滑。我想说，马自达的今天，梁家辉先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